今天我们来吃小软糖，先吃这个粉色的。小贴画，有一个蓝色的小戒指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小兔子果冻。先把这个黄的打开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还有一个糖果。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。一个小自行车糖果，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超级大汉堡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手指糖。